植总保健合作社位于玉泉的最新疗养院今天正式开幕，使得合作社经营的疗养院增加到六家，床位则增加到1700个。合作社也推出系列灵活性的护理安排，以更好的协助年长者的家庭以及看护者。记者陈思璇报道。黄建和在疗养院住了9个月，一般会参与院内的烹饪活动。如今疗养院推出灵活性的短期计划，他说不排除家人会考虑。他们一定比较高兴啊。为什么？可以看到自己儿子学到很多东西，交到很多朋友啊。卫生部长王以康早上为植总保健合作社疗养院主持开幕仪式。疗养院设在玉朗西52街，共有超过240个床位。植总保健合作社推出一些短期灵活性的护理选项，包括试行一项在星期天提供的日间护理服务。有时候他们要出国旅行，没有人在家里看，或者他们的女佣，在星期天休息的时候，他们可以让他们来这里。And I think through all this whole pandemic, it makes us realize how important every segment of our ecosystem. We are aging rapidly. Nursing home is a very important part of the ecosystem. MOH together with AIC will do what we can to support our nursing home sector.植总保健合作社也将提供短期护理，比如家庭护理、临时入住疗养院几天的选项，更好地支援有需要的家庭和看护者。至于没有来到疗养院的年长者，也可善用科技来参与线上的日间护理计划，在那里他们可以同疗养院的员工进行实时的互动，或是参与运动、游戏，或是导览等等。这系列的活动都有助于协助年长者保持认知和肢体功能。新传媒新闻记者陈思璇报道。